6月24号，美国联邦最高法院推翻了1973年在联邦层面确立堕胎权的判决——罗伊诉韦德案。那么消息一出呢，全美乃至全世界都为之哗然。那么为什么这个案件的推翻在美国乃至世界范围内引发了这么大的关注？那么这对美国来说意味着什么？这么大规模的争议背后啊，它的本质反映出来的就是美国国内不同群体他们之间的意识形态之争、价值观之争和生活方式之争与此同时呢，还是美国这个国家到底是谁的美国之争。那么说的更直白一点，其实就是肇始于特朗普时期的美国白人对于自身人口占比不断下降少数族裔外来移民这些冲击越来越大，他们感到一种恐惧和愤怒进而呢开始反击也就是说，他们认为白人才是这个国家的主人，应该用白人的意识形态、价值观和生活方式来界定美国，而不是用少数族裔外来移民的所谓的多元文化主义。我想这个是这些争议背后的本质。好，请教一下任老师那么堕胎这一件在我们看来比较私人的这种事情为什么数十年来它在美国社会引起了这么大的争议，如此的敏感，乃至今天已经撕裂了整个社会？它一直是有两个美国，一个就是一个高度宗教化的、高度保守的红色美国，是支持共和党的；那么另外有一个高度世俗化的、自由的蓝色美国，是支持民主党的。那原因就在于，首先美国它就是一个宗教色彩非常浓厚的国家，它的基督教为主体嘛，大概有71%的人口是基督教的信徒。那么它对面呢就是多元文化主义，也就是政治自由派或者是叫左派。因为美国有大量的移民，他们移民群体所推崇的就是要多样性。什么多样性？就是社会性别的多样性、宗教信仰的多样性，还有这种族裔的多样性。那么它这个多元文化主义或者是民权运动对于基督教的传统价值观的冲击非常的明显，就导致宗教保守群体，尤其是基督教福音派非常的不满。那孙先生，在你看来，随着越来越多的美国的这个州通过了禁止堕胎的这个立法之后，那么会面临什么样的结果？最严重的结果又是怎样的？最新的宣判将继续扩大美国不同群体之间的差异，而受影响最严重的将是贫困的少数族裔女性。对富裕的女性而言，当然可以坐飞机花几周的时间去提供堕胎的这样的正规机构去堕胎休养。但对贫困的女性而言，她们可能不仅没有足够的储蓄够她们坐飞机支付手术的费用就连旷工1-2天都可能让她们断了生计。那除了阶级呢，这里面自然也有种族因素，因为非裔和拉丁裔这样的少数族裔贫困比例比平均水平要高得多。禁止堕胎呢，并不一定会阻止堕胎的行为，只会让更多的人的堕胎变得不安全、无保障、更危险。那对于这些潜在的问题，美国政府它已经做好了应对的准备了吗？它有能力做到应对这些问题吗？那么在这个美国的疾控中心，它的数据显示，就是说在罗伊案判决生效之后，全美的孕妇生产死亡率是下降的。那么其他的研究也表明说，堕胎禁令实施后第1年，堕胎致死率会增加7%，之后逐年上涨，会涨到21%的这样一个高的水平。那么会有大量的育龄妇女因非法堕胎死亡。那么这些问题，美国政府也没有做好准备。那美国做刚法呢，它是在考虑到这些结果，并且预估到了这个社会强烈反对声音之后，仍旧是罔顾民意、一意孤行，做出了这样的判决。所以，只有这样9个人来决定一个对国家、对社会、对广大女性权益来说有极大影响的议题，实际上它是一种反民主的表现。那么这样一个结果呢，它实际上反映出当前美国的这个政治极化导致国内政治精英包括政客，他们变得越来越短视他只追求眼前的短期的利益基于这个党派斗争的，他们能够获得什么样的利益，而不会去考虑对整个美国经济社会的发展那些长期性的和真正重要的问题。那这一场席卷全美的争议，它背后的这个本质究竟是什么呢？反堕胎权势力在全美崛起源于里根时期对这个议题的政治利用以及美全国性宗教反堕胎势力的形成。在80年代之前呢，包括前总统老布什在内的很多共和党人其实都是支持堕胎权的，但里根及其党羽看到以堕胎权这个反堕胎议题来吸引保守派民主党人和中间派选民的契机呢，选择将这个议题去政治化，大
大众化。而后呢，随着福音派势力与天主教势力汇合，并得到了社会保守派大规模的支持，堕胎权呢就成了重要的社会议题。所以这是共和党领导层借社会议题整合右翼几十年后一次重要的突破，其本质是政客将社会议题政治化，导致美国社会的两极化。在这次罗伊诉韦德案裁决呢，将美国最高法院可以说推上了风口浪尖。那最高法院在美国司法体系当中，它到底扮演了什么角色？权力到底有多大呢？美国的最高法院啊，权力是很大的啊。那么它在美国的司法体系中呢，是处于金字塔尖啊。它拥有美国宪法规定的三权分立当中的司法权。只不过呢，由于这个最高法院它的权力所涉及的问题啊，都不是我们每天看到的这些日常政治运作中的细节啊，而是一些影响美国这个中长期的政治社会走向的重大问题，所以它的这个能见度是比较低的啊。但是这样一个现实呢，并不意味着它不重要。所以从中长期来看，我们看到这个最高法院的司法解释权在美国政治社会当中的影响力啊，其实是很大的啊。它在宪法地位上跟总统、跟国会是平起平坐的。目前最高法院的9位大法官当中呢，保守派和自由派的人数比例是6:3。那从他们最近的裁决的倾向来看，几乎都是按照两派既定的这个政治方向来做出判断的。那孙先生，根据您在美国的观察，美国最高法院是不是在持续的向右转？那美国这种保守派占据上风的势头，您观察到了吗？这对美国未来的社会会产生什么样影响？当前美国中期选举竞选活动逐渐进入白热化，最高法院为什么选在这个时候搞事呢？事实上，虽然我们给最高法院的大法官们贴上保守派和自由派的标签，但他们自己却认为他们依旧是非政治的啊，认为他们是在按部就班的接案子、判案子。就连特朗普他都在私下里面表示，这时候推翻罗诉韦德可能会对共和党不利。那特朗普的判断从表面上来看不无道理。现在最高法院对堕胎权的判决呢，似乎可以起到团结民主党、刺激基本盘、增加行动力的作用。但我们如果一深究啊，就会发现情况可能并不一定是这样。堕胎本身并不是一个给人积极信号的行为，哪怕是民主党基本盘内部更多的人的立场呢是反对将堕胎定为非法，所以呢这是一个比较复杂有很多限定条件的立场。而共和党这边呢，尤其是福音派，他们的诉求很单一也很鲜明，也就是不能让被怀着的受精卵或者胎儿被剁掉。因此呢，推翻罗诉韦德很可能鼓舞共和党右翼也出来投票，而且旗帜更鲜明，立场更统一。所以这个判决最终在中期选举当中对哪一个党派更有利，现在还很难说。根据最新的盖洛普民意调查数据显示呢，美国受访者当中只有25%的人表示他们对最高法院有很大或者是相当大的信心。那其实这个数字呢也是50年以来的最低。那孙先生，以您在美国的观察，美国民众对于美国法律的这种公平和这个公正，是否这种信心正在衰退？这会对美国社会带来什么样的影响？不仅美国的中间派越来越少啊，美国民众对美国制度和重要机构的信心也在下降。刚才说的这个民调呢，美国人对最高法院的信任度已创下了近50年来的这个新低了。那这一下滑呢，或多或少与共和党少数派领袖麦康奈尔在奥巴马当政的最后一年当时麦康奈尔还是多数派领袖在出现最高法院位置空缺的时候，甚至都不愿意对奥巴马提名的法官进行听证和讨论，将近1年的时间就这么拖着等特朗普上任了呢，可以提名保守派法官。当时这样的做法让很多美国民众对体制很失望，而当前呢，特朗普任期内提名的几位法官，虽然在他们被核准的过程当中，或多或少对温和派的共和党人，尤其是几位女性的共和党参议员做过一些口头的保证，说不会全面推翻罗诉韦德，但他们最终都投了推翻的票这也使得几位法官的形象一落千丈。多年来，美国一直在国际上标榜自己是民主的典范，而这一系列有争议的裁决结果呢，也的确是9位大法官以民主的方式来决定的。但是有很多人也将这一系列的裁决看作是民主和法治的倒退。那2位怎么来看美式的民主到底是怎样的一个民主？之前就是马凯特大学法学院进行了一项民意调查，就53%，就过半数的受访者都认为说，美国最高法它的裁决
都是出于政治动机的对，就是他们认为大法官的投票是两极分化的，是以党派和意识形态划线的，他们不过是穿着长袍的政治家。所以我们现在看三权分立的这个民主三条腿，现在都有一点走不动，有一点不协调，在互相打架。所以现在可能不是三条腿在非常协调的走路，而是变成了两条腿，而是这两条腿是这个两党党争的两条腿。所以这一定会限制美国民主制度它的一个生命力可能会需要他们这个内部进行这样一个民主制度的一个革新或改革和演进。王先生有一篇评论文章呢，您是这么说的：这个罗伊诉韦德案被推翻呢，也宣告了民权运动在性别平权问题上的失败。但是这仅仅是一场文化战争的开篇。当中呢，您也谈到，未来会有越来越多的议题会成为保守派施展他们影响力的主场。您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一个判断？您觉得现在美国社会保守派抬头是什么原因造成的？第一呢，就是所谓的文化战争，从特朗普执政开始在美国国内就成为一个非常引人关注的问题这个文化战争呢，就包括白人的民粹主义跟这个少数族裔之间的种族冲突，包括控枪派和拥枪派之间的冲突，以及包括这个堕胎权和反堕胎权之间的矛盾等等，这些都是文化战争的表现。那么我们可以预计，在最高法院保守派主导整个这个司法体系的大背景下，后续呢还会有一系列文化战争的议题会成为焦点。那么第二呢，就是美国政治实际上它是存在一个非常鲜明的周期性的我们看到从这个上个世纪30年代的罗斯福新政开始，一直到60年代的民权运动，整个美国社会的这个主导的思潮是叫自由主义。20世纪80年代的里根革命开始就已经出现了一定的逆转。也就是说，从里根时期开始，美国的保守派就率先的在经济领域发起了对自由派的反击。我们看到，其实过去40年美国的经济政策其实比较保守化的包括减税包括放松金融监管等等。那么最近这几年保守派呢，在经济议题的基础上，又开始在社会文化议题上对自由派发起反击那么这个就是美国历史的钟摆开始从自由完全的摆向保守这样一个过程。罗伊案被推翻以后呢，堕胎权是否合理已经变成了一个非黑即白的一个极端的问题。那么由此呢，我们是不是可以说，政治中间主义在当下的美国政治环境当中处境是日益的艰难？而强求政治正确对美国对整个世界格局又将产生哪些影响？王先生，那么这个其实就是最直接的体现在拜登当下面临的困境。其实他是想走中间主义道路的，他想要团结最大多数的这个选民，但是呢，结果却是里外不是人，左右都不讨好。在特朗普时期美国这种右翼思潮的上升，然后政治极端主义这个思潮的兴起，会对美国的外交行为产生很大的影响包括在民粹主义影响下，他的这个贸易保护主义的抬头包括他频频的退群，对不对？这个国际责任这个意识的下降这个其实都是这个极端思潮所推动的美国这个作为一个全球霸权，开始越来越变得内向化保守化这样一个结果。那么这个对整个的国际格局会带来深远的影响那么这个它会流出来很大的这个权力的真空那么未来国际格局将会怎么样塑造，我想都是值得去关注的。其实此前很多美国媒体都分析说，取消对华商品加征关税是拜登政府这个很好的缓解美国国内通胀问题的一个关键因素。而7月4号，《华尔街日报》呢也报道说，有消息人士透露，拜登可能在本周就会宣布对部分对华商品加征的关税呢要进行豁免。那此前呢，白宫也一直在评估这个问题，而白宫内部呢分歧严重，拜登始终是这个左右为难。那现在拜登会做出一个什么样的判断？我看到了相关的报道，但是我也同时看到了另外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悲观的消息，就是说，拜登他决议在本周宣布取消特朗普时期对华关税，同时要启动或者是施加其他的对华关税这样一个消息。所以我们从这个举措当中也能看出来，拜登政府他在这个问题上的一个非常矛盾的心态。首先，他是否取消关税一定是出于国内动机的驱动，他是为了减轻国内的高通胀的。那么同时呢，他又担心，
陷入这个共和党对他的一个斥责当中，就是对华软弱的斥责当中，所以他就在这个两边之间这个非常非常难的去平衡和协调，对华示好的这样的一个腾挪空间非常的有限。未来美国的政治法律越来越趋向保守，是否已经成为不可逆转的趋势？而对于中国来说，我们要如何应对一个越来越保守的美国呢？美国的保守派本身当前处于一个洗牌的过程中，是继续走特朗普的民粹主义路线，还是走切尼的建制派路线，当前还不明朗。保守派呢也在乎利益，而中美之间因为紧密的利益连结和多管道的互相依存呢，将使得在经贸民间领域依旧会是有很多可以接触的机会的。那拜登政府他引入的这个从实力的地位与中国打交道这样的一个思路，还有他提出的竞争合作对抗三分法，都是这样的一个保守主义在外交思路上的一个体现。那么针对这样的一个短中期的这个保守主义的一个趋势啊，我们就是要在保持定力或者是保持平常心的同时，要敢于并且善于斗争在平等互利中去管控分歧，去塑造引领，然后实现中美两国的合作共赢。6月24号，美国联邦最高法院发布裁决，在9名最高法院大法官当中，以5名支持、4名反对的结果，正式推翻了1973年罗伊诉韦德案，结束了宪法对女性堕胎权的保护。此项裁决随即引起了巨大的舆论风暴。据哥伦比亚广播公司新闻频道和 YouGov 6月26号公布的民调显示，有59%的受访者不赞成这项裁决。在接受调查的女性当中，超过2/3的人不赞成这项裁决。但是无论如何，这项裁决已经无力转圜。罗伊诉韦德案究竟是什么？为什么美国总统拜登声称这让美国倒退了150年呢？我们一起来洞察关键。6月24号当天，随着最高法院宣布宪法不再保障女性堕胎权，保守派的大本营德克萨斯州共和党籍总检察长帕克斯顿立即宣布在德州堕胎非法。消息传来，正在德州计生中心等待接受堕胎手术的女性们悲痛欲绝。I feel like my country doesn't care about me. I feel like they are willing to. I know that they are willing to let me die. 紧接着，全美50个州中有26个州开始进一步禁止或限制堕胎，这将波及大约3600万育龄女性。其中13个州在6月24号当天便启动了触发法规，即在联邦最高法院裁决宣布的那一刻起，便开始执行堕胎禁令。密苏里州总检察长也在推特上发布了一张自己签署禁令的照片。目前只有伊利诺伊州、加州、纽约州等传统民主党州表示欢迎外州的女性到本州寻求堕胎庇护。跨州堕胎成为了生活在堕胎遭到限制或禁止地区的美国女性的选择之一。苹果、微软、迪士尼等美国企业表示，将通过提供医疗服务、财务支持等手段捍卫及保护员工生育及堕胎权利。摩根大通将为其美国员工提供包含合法堕胎在内的医疗差旅费用。所谓堕胎法案，在美最高法院叫罗伊诉韦德案。罗伊自称是美国最知名的清洁工，因为他推动了具有里程碑意义的堕胎法案。I want you to meet Jane Roe. Jane Roe. Jane Roe. As in Roe v. Wade. Jane Roe's case changed the country. 1969年，美国大多数州禁止堕胎，罗伊所在的德克萨斯州也不例外。未婚先孕后，薪水微薄且居无定所的罗伊不得已只能选择堕胎，但德州是保守派大本营，明令禁止堕胎。I had told the doctor that I'd been raped. That's why I wanted to have an abortion. Norman, he says, tell me about the rape. He asked me a series of questions like, well, the man who raped you, was he black? What difference does it make? I was raped, period. 寻求当地医生堕胎未果，罗伊在达拉斯找到了一个破旧的非法地下堕胎诊所，但这个非法诊所很脏，爬满了蟑螂，在那里的很多堕胎女性也因失血过多而死。罗伊害怕地落荒而逃。随后，他经人介绍认识了2位女性维权律师莎拉·威丁顿和琳达·考费。
于是他从此以简·罗伊为名，向德州达拉斯县司法长官亨利·维德提起诉讼，指控该禁令侵犯个人隐私权。1973年，美国最高法院以7-2的意见裁定德州堕胎禁令侵犯了妇女的正当程序权利，确认了女性怀孕的前3个月享有不受州法干预、可自行选择堕胎与否的宪法权利。Good evening. In a landmark ruling, the Supreme Court today legalized abortion. 自1973年堕胎合法化以来，美国每年有近1500万人堕胎，占每年怀孕妇女总数的1/5。每年怀孕妇女中，约有100万人在15到19岁之间，3万人未满15岁，其中半数以上怀孕少女以堕胎方式终止怀孕。仅1975年就有4500万美元联邦基金用于补助至少30万名妇女堕胎。但是，罗伊诉韦德案并不是美国堕胎权争议的终结篇，堕胎权一直都是美国政治生活中的重要议题。历届总统、州长选举、历任大法官就职，都要对堕胎问题表态。民主、共和两党分别将他们在堕胎问题上的主张写进总统竞选纲领。堕胎问题还进入国会，成为预算辩论焦点。总体而言，共和党人反对堕胎，多数民主党人赞成堕胎。Since 1973, the abortion debate has been mainly vocal, but increasingly has turned violent. Christmas Day, 1984. 4 abortion clinics are bombed. 据英国广播公司报道，在1992年至2010年间，美国各州出台了700多条限制堕胎的地方法规，直接导致全国数百家计生诊所关闭。Question occurs on the adoption of the amendment. There being 92 ayes and 42 nays, the amendment is adopted. A bill has moved forward in the legislature, placing more restrictions on abortion. 自2016年特朗普当选美国总统以来，一直主张限制堕胎权。2018至2019年，肯塔基州、阿拉巴马州、密西西比州、路易斯安那州等多个保守州相继通过了限制堕胎的法律。特朗普更是对此次最高法院推翻宪法对堕胎权的保障表示赞赏，并将这一结果归功于自己，称今天的胜利是因为他在任期内将3位保守派大法官送入了最高法院。而现任美国总统拜登则显得无能为力。The court literally taking America back 150 years. This is a sad day for the country, in my view. But it doesn't mean the fight's over. 据美国福克斯新闻报道，当地时间6月24号，成千上万的美国民众走上首都华盛顿街头，抗议最高法院限制堕胎权的裁决。I've been taught in school that we are the land of the free and that we have this freedom given to us when we were born, and it's just infuriating and confusing on why that freedom stops at my body. 在洛杉矶，一小群抗议者在市中心与警方发生了冲突。在抗议活动的后期，人们看到有人向警察投掷瓶子、石块和烟花等。一名30岁的男性示威者用喷火器袭击了一名警察，这名警察因烧伤送往了医院。这项判决引发的巨大震荡不仅冲击了美国，也波及到了大西洋彼岸的欧洲。欧洲领导人们丝毫不顾盟友的颜面，纷纷谴责美国最高法院的裁决。法国总统马克龙所属的政党复兴党近期声称将要提交一项法案，推动堕胎权写入宪法。英国首相鲍里斯更是表示，美国此举是倒退。Very important decision. I've got to tell you, I think it's a big step backward. 与此同时，联合国也对此进行了谴责。Restricting access to abortion does not prevent abortion. It's more deadly. According to our data, PA tells us that some 45% of all abortions around the world are unsafe, making it a leading cause of maternal health. 实际上，除了结束宪法对女性堕胎权的保护，美国最高法院近期的争议性裁决并不少。就在推翻罗伊诉韦德案的前一天，美国最高法院一纸裁决直接判定纽约州已经实施超过1个世纪的限制隐蔽携枪的法律违宪。要知道，就美国现实而言，仅2022年的上半年就已经发生279起大规模枪击事件，2万人不幸罹难。这一裁决不仅意味着更多人可以户外携枪，也会让外界做出美国宪法是将个人自由凌驾于生命权之上的扩展解读。
而在6月30号，美国最高法院再一次做出了争议性判决，削弱了国家环境保护局限制发电厂温室气体排放的权利。这次判决直接对总统拜登的气候政策开刀，不仅被拜登批评是开倒车，就连联合国也罕见发声批评。那么，美国最高法院为什么经常做出极具争议性的判决？终身任职的大法官真的可以为所欲为吗？美国保守派与自由派的斗争不止，最高法院向右转又会如何加速美国社会的撕裂呢？我们一起来洞察关键。美国最高法院的裁决让宪法不再保护女性堕胎权，外界都认为大法官们丧失了独立性和专业性，蜕变成党派价值观的效忠者。有民众甚至采取了最极端的方式，要刺杀大法官。6月8号，保守派大法官卡瓦诺在家中就差点遇到刺杀。据位于马里兰州格林贝尔特的美国检察官办公室称，意图下手的嫌疑人为26岁的加州居民罗斯克。根据公布的信息显示，罗斯克在8号凌晨带着一个手提箱和背包，穿着黑色衣服，乘坐一辆出租车来到卡瓦诺的家门前。不过在抵达后，罗斯克发现卡瓦诺家门口有2位执勤的警察。但戏剧性的一幕是，在准备实施刺杀前，罗斯克的姐姐说服了他放弃行动，并打电话向911自首。对于刺杀卡瓦诺的原因，罗斯克称，他认为卡瓦诺会支持限制堕胎，并进一步放松枪支管制。实际上，卡瓦诺是2018年由时任美国总统特朗普提名的大法官，无论是在控枪还是堕胎问题上，都站在保守派一边。他与同是大法官的戈萨奇是校友。令人震惊的是，作为大法官的卡瓦诺曾遭到过性侵犯的指控。据《华盛顿邮报》报道，2018年9月，一名女子指控卡瓦诺多年前曾性侵一名15岁的少女。尽管最后不了了之，但2019年，《纽约时报》2名记者也爆出，卡瓦诺还面临其他性侵指控，远远不止一项。卡瓦诺的同事里，被公认为最保守的大法官则是托马斯。尽管他是非洲裔后代，却是一名不折不扣的保守派。他强烈反对堕胎与平权法案，是最近推翻罗伊诉韦德案的主要推动者之一。据报道，任职2年后，托马斯向自己身边的法律助理透露称，他打算在最高法院工作到2034年，到时候他将年满86岁。当被问及理由时，托马斯当时解释说，到那时他的任职时间将达到43年，自由派让我的生活痛苦了43年，我也要让他们的生活痛苦43年。而值得注意的是，托马斯及其妻子金妮·托马斯与特朗普的关系匪浅。托马斯1991年由美国时任总统乔治·布什任命，是现任法官中任职时间最长的人。他是最高法院9名大法官中唯一一个反对公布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在1月6号国会山骚乱前白宫通信记录的人。而其妻子金妮·托马斯在美国保守派圈也有很大影响力，他从律师转为一名以激进的保守派闻名的政治活动家。除了在国家政策委员会的职务，金妮·托马斯曾在特朗普前顾问班农的支持下成立了一个组织。据报道，在美国会针对去年国会山骚乱事件进行调查之际，金妮·托马斯不仅公开支持特朗普，否认拜登当选，还被曝曾经与特朗普的律师通信。该律师负责起草有关推翻2020年总统大选结果计划的备忘录。虽然后来金妮·托马斯否认了这些报道。就在罗伊诉韦德案被推翻之后，据美国新闻周刊7月4号报道，由民间组织 Move On 发起的要求弹劾最高法院大法官克拉伦斯·托马斯的请愿行动，已经获得超过100万人的签名。请愿书表示，托马斯推翻赋予美国女性堕胎权的罗伊诉韦德案判例，其妻子曾密谋推翻2020年总统大选结果等，表明他无法成为一名公正的法官，他必须辞职，否则国会必须立即对他进行调查和弹劾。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在其任内连续成功提名了3位美国联邦最高法院大法官，将共和党和民主党提名大法官的比例从5:4变成了6:3，更加赤裸裸地改变了大法官团体的整体政治倾向，造就了一个牢牢掌握在保守派法官手中的最高法院。这种现象在一定程度上反映出，即便是美国引以为傲的三权分立的制度安排，也存在人为操弄的空间。美国民众只能接受这种虚假的民主。
最高法院一系列看似开历史倒车的判决，其实就是两派分庭抗礼，保守派用文化和宗教寻根谋求胜算的重要步骤之一。时至今日，美国联邦最高法院甚至各级法院的保守派法官越来越多，甚至呈现出惊人的相似点，并非巧合。法媒《观点周刊》就爆料称，保守派法官逐步占领美国司法领域各级机构的背后，有着联邦党人学会及其核心伦纳德·利奥30余年来的不懈推动。特朗普2016年的胜选以及特朗普与联邦党人学会的结盟，更是加快了这一进程。伦纳德·利奥曾长期担任联邦党人学会的副会长，他的目标是最大程度地限制联邦政府的影响力。他在与《观点周刊》的一次访谈中谈到，就要塑造那些有着正确看法且以合适的手段施行法律的大法官。在他的领导下，联邦党人学会的会员在15年内翻了一番，达到7万，经费也突破了2000万美元。官方网站写明，学会不支持特定政治人物或参选者。但《华盛顿邮报》的一项调查显示，伦纳德·利奥正为保守派进入最高法院提供资金。据报道，美国联邦最高法院9位大法官中有4位成功，都得益于他的帮助。特朗普还曾请求伦纳德·利奥向他提供一份联邦最高法院的备选名单，以便他当选总统后从中提名。毫无疑问，在美国特殊的政治体制下，无论是从司法制度的设计上，还是大法官的选任过程中，其正当性正在逐渐丧失。特别是终身制的大法官还可以将本党的政治主张延续到政党轮替之后，因此在1789年到2011年112位获任的大法官中，约有90%以上与在任总统同属一党。日前，美国政治新闻网就发表了一篇名为《当最高法院犯错》的评论文章，回顾了美国最高法院在历史上犯下的一系列错误，包括限制非洲裔美国人的权利，允许各州政府禁止跨种族教育，纵容大企业垄断。文章指出，当最高法院犯错时，几乎没有什么措施能补救，因为最高法院是最特殊、没有检察或者平衡的机构，唯一能更正最高法院的只有最高法院自己。但当一群大法官误入歧途后，他们一般会继续错下去，而大法官们犯错时，承担后果的是普通人。值得注意的是，拜登政府针对近一时期最高法院裁决的推翻保护堕胎权判例、枪支案、环保案等争议裁决的批评，也仅仅停留在口头上。因为针对外界报道的是否对最高法院结构进行改革，包括是否将法官名额扩大到9名以上，白宫方面予以否认。改革高院对于拜登来说并不是明智的做法，因为如果民主党可以这么做，那么共和党掌握白宫后又可能再次推翻之前的改革，如此恶性循环对美国的政治制度可以说是一种非常大的伤害。二则，扩大最高法院需要国会通过相关立法，大法官人选需要参议院批准的情况下，拜登政府推动扩大最高法院需要非常大的政治成本。不过6月30号，拜登提名的女法官布朗杰克逊递补了退休的布雷耶。杰克逊成为美国最高法院历史上首位黑人女性大法官，她曾担任布雷耶的书记官，在法律界拥有丰富经验。美国全国公共广播电台分析认为，随着中期选举前有可能出现的红色浪潮，共和党可能接管众议院，参议院竞争也可能更加激烈，而大法官提名确认需要参议院投票。而奥巴马政府时期，民主党人士就希望时任大法官金斯伯格退休，以防2016年共和党人赢得选举。但金斯伯格没有退休，最终在2020年大选前夕以87岁的高龄去世，这给了时任总统特朗普提名保守派大法官的机会。他们不希望这样的事情再次发生。布雷耶83岁了，他很清楚其中的政治因素。因此，布雷耶的退休让拜登和民主党人至少有机会提名一位可以服务几代人的年轻大法官。杰克逊替布雷耶虽然不会改变联邦最高法院保守派和自由派的格局，但能让自由派力量年轻化，至少在一段时间内稳固现有席位。因为在目前这6位保守派大法官中，托马斯74岁，阿利托72岁，罗伯茨67岁，戈萨奇54岁，卡瓦诺57岁，巴雷特50岁。如果参照2021年美国男女人均寿命77岁和81岁这一数据估算，民主党至少必须确保拿下2024年大选，才有机会改变目前的局面。不过，如果托马斯和阿利托能干得更久的话，
就算民主党从拜登开始开启了一个12年的长期执政，要改变最高法院的风向，也只能凭运气了。要知道，前任大法官史蒂文斯可是一直干到了90岁才退休。美国最高法推翻了对女性堕胎权的保护后，民主、共和两党纷纷用这个结果来收割选票和支持。比如说，国会众议院议长民主党人佩洛西就预言，一旦共和党在今年中期选举当中获得国会多数，那么必然推动更多损害性别权益的议程。而从共和党方面来看，所有人都为最高法院的裁决欢欣鼓舞，并认为这是战胜民主党的一大战果。那么，拜登执政1年半之后，眼看着美国社会愈趋撕裂，曾经弥合分歧的承诺是否注定是空头支票呢？特朗普近期明显曝光率增加，这是否正在为再度选举铺路？一起看短片。美国联邦最高法院不仅是收回美国女性合法堕胎权，也可能标志着曾经位于美国文化核心的平等与多元将被彻底推翻，一场文化战争正在悄然掀起。早在2016年美国大选，以反建制、反移民和反多元主义为标签的共和党人特朗普成功当选，就标志着美国社会保守化的浪潮出现，由此引发的政治极化和政党恶斗也将不可避免。我们知道美国的两党文化啊，它实际上是除了一些实质性的社会问题之外，它也是一个标签化的党派政治啊，就是本来是一个可以全社会讨论的话题，结果就变成了两党之间互相攻击而且不能让步的话题。那么有了这样一个标签，就使得这些问题不能得到理性的讨论。与此同时，美国通货膨胀所带来的严峻社会问题迟迟无法解决。据美国劳工部数据显示，美国5月消费者价格指数同比上涨8.6%，再次刷新40年来的最高值。而此前一些经济学家曾认为，美国通胀已于3月份见顶。据悉，美国价格上涨范围已遍及住房、汽油、机票、食品、新车和二手车，还有医疗、服装等，令美国民众苦不堪言。美民众普遍恐慌，经济断崖或许就要来临。美国国内舆论指责拜登政府反应迟钝，未能有效遏制通胀。事实上，美联储今年以来已经3度加息。日前，美联储主席鲍威尔突然改口称，美联储经历过这场历史性加息之后，经济是有可能衰退的。所谓的软着陆已经变得很有挑战性。华尔街日报认为，鲍威尔此言已发出美国经济衰退最明确的信号。拜登也承认，这波通货膨胀将持续下去。他说：“我们将不得不在这种通货膨胀中生活一段时间。” Oh, poor President Biden. That poor bastard can't even stay upright on a bicycle. Oh, he's old, he's tired, he's almost 80. His approval ratings are in the toilet. Visible Dems are ready to push him aside and hope some new unicorn/donkey hybrid can flounce in and save the party. But that's not going to happen before the midterms. You know what will happen? Higher gas, worse inflation, and the president is going to fail, fumble, and screw up, all while drowning in a bucket of excuses. 从拜登来说，现在其实在美国讨论更多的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美国会不会出现经济衰退啊？有很多人已经认为，要按照简单的一个定义。衰退已经发生了，衰退的趋势已经非常的明显。其实，要抑制令拜登政府头痛不已的通胀，美国智库早就给出了一份可能有效的方案。早在今年3月，美国彼得森经济研究发布报告指出，削减对华加征关税或将使美国消费者价格指数一次性下降1.3个百分点，相当于可以让每个美国家庭获得797美元。在拜登团队内部，也有不少人呼吁削减对华附加关税。美财长耶伦、商务部长雷蒙多都在此列，但美贸易代表戴奇则坚称不会放弃对华关税这枚重要筹码。The China tariffs are, in my view, a significant piece of leverage, and
A trade negotiator never walks away from leverage. 7月5号，多家外媒报道，拜登政府正在考虑减免部分对华加征关税，具体包括可能暂停对服装和学校用品等消费品征收关税，但同时仍在考虑是否对中国半导体产业启动新一轮301调查，这可能导致新一波关税。吊诡的是，取消对华加征关税本来关乎美国民众利益，却一定程度上被党争绑架，成为民主共和两党着眼选举的政治算计议题。据美媒报道，白宫在修正上届政府错误对华政策问题上举棋不定，是为了不让自己显得太软弱，被共和党抓住把柄。从那些宫内的白宫内的那些贴身人员的表达来看，他们还是希望，这个关税能够成为跟中国进行谈判的一个砝码。当然，我们也看到一些积极的动作，美国财政部长耶伦与我们刘鹤副总理刚刚通话其中一定会谈到双边的宏观经济协调问题，谈到这个贸易关系问题。现在就是考验美国政府这些实权人物、这些决策人物，他们有没有足够的理性和勇气来做这样的决定。近期，美方又将5家中国企业列入贸易黑名单，理由是这些企业涉嫌支持俄罗斯的军事和国防工业基地。据悉，企业被列入这份贸易黑名单，意味着美国供应商需要在获得美国商务部的许可之后，才能向这些企业出口产品。除了这5家之外，还有20个与中国有关的实体，因为帮助伊朗或支持伊朗军方，而在同一天被列入这个清单，其中包括中科院的一家研究所和中传集团的一家研究院。但与此同时，美国政府官员曾多次公开表示，美方尚未发现中国向莫斯科提供重要的军事和经济支持。商务部新闻发言人束觉庭6月30号表示，中方注意到美方近日以涉俄、涉伊朗、涉军等理由对有关中国企业进行制裁。美方这种做法是以所谓维护国际秩序为名，行单边主义、保护主义、霸凌主义之实，是典型的经济胁迫行为，严重破坏国际经贸秩序和贸易规则，严重威胁全球产业链供应链稳定，严重损害包括中美两国企业在内的各国企业切身利益。中方对此坚决反对。从政治上继续抹黑中国，第二呢，就是对中国的一些优势产业进行打压。所以中美关系未来应该说还面临着很多问题，而这些问题主要都是由美方这个一手造成的所以我认为未来1年2年多，我们与拜登政府的这个关系会是一个复杂的、困难的、曲折的关系还会有很多问题需要解决。拜登政府无力解决这一系列民生问题，也直接影响了他所在的民主党在美国的支持率。距离美国今年11月举行的中期选举只剩下4个月的时间，初选已经进行了约一半。根据已经公布的部分初选结果，民主党很可能遭受重大冲击。在这种局面之下，拜登想要在2024年连任的希望可能要落空了。据7月1号美媒《纽约邮报》公布的最新民调数据显示，71%的美国人认为拜登不应竞选连任。即便是在拜登所属的民主党选民中，也仅有30%的调查对象表示支持拜登再次参选。在持负面意见的受访者中，有45%的反对理由是拜登是个糟糕的总统。约1/3的人认为他太老了，另有约1/4的人则认为美国政府是时候该做出改变了。事实上，自去年8月以来，拜登的支持率一直就低于50%。分析认为，拜登今年不仅无法解决国内的通胀问题，他所面临的国际环境也不容乐观。俄乌冲突导致能源价格上涨，全球供应链仍然受到新冠疫情的阻碍。民主党内的不满情绪也导致了拜登支持率的下降。从美国的民众的反应来看，经济问题、疫情问题这个始终是美国民众最关心的话题。但是在经济上，拜登政府始终没有拿出一个像样的规划，而是沉迷于大国竞争，以至于现在的通货膨胀是到了一个不能忍受的程度。